下午好，我是威敏，欢迎收看百格午报。昨天晚上的大事记报道，联合国专家实地考察之后指，大马官方低估了国内贫困率，认为实际数据应该是16%至20%，而不是0.4%。但经济事务部长阿兹敏对此研究表示失望，认为这份报告毫无根据，并且坚持我国在2016年的贫困率为0.4%，或者是24700户家庭。至于首相则表示，如果联合国的数据属实，不排除修改现有的评估方法。吉隆坡国际机场因为网络故障，导致多项系统不能正常运作，进入了第三天。当局已经更换了网络设施，而截至今早，机场的一切系统呢运作还算正常。即便如此，机场公司在今天的一个贴文还是呼吁乘客通过机场手机应用程式或者是官网处理登机手续，并且在起飞前4个小时抵达机场。而坏了这么长时间，也令民众好奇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对此，新海峡时报引述一名网络安全和运输管理专家的推测，指出 KLIA 系统故障呢，怀疑是遭到骇客攻击。不过这个说法立即被大马机场公司否认，但有关当局没有说明真正原因。你还记得一名拿着马拉奖学金到英国求学的数学天才诺丁吗？他在2015年时，因为私藏大约30000份儿童色情和虐待影片，最终被判处5年监禁，但服刑9个月之后就被引渡回马。而近日一条推特就爆出，他目前正在国立大学 UKM 修读博士学位，再度引发网络热议。UKM 回应时说明，录取诺丁是基于他在学术上才能出众，在学期间也没有出现任何可疑行为，并且相信教育可以帮助一个人改过自新，在生活中取得成就。至于教育部长马志仪则对此表示，会和该校校长联络，以获得进一步的消息。另外，妇女局家庭发展部副部长杨巧双也透露，虽然2017年生效的儿童法令修正案开始把相关犯罪者的个人资料列入侵害儿童犯罪登记记录，但诺丁是在2015年被定罪的，因此名字不在该名单内，而呢是被英国记录在案的。那么今天的午报到此结束，感谢您收看。